早安，我是张庆玲。清晨6点钟，10分钟早报新闻。我们用10分钟时间快速了解台湾今天的日报重点。在 YouTube 上面直播开始，拜托收看的朋友，帮我们把您看到的影片分享、留言、按赞，记得订阅中广新闻网的 YouTube 频道。好，非常谢谢大家帮我们冲人气啊！今天报纸我们先来看，在新冠肺炎的传染力部分，自由时报今天头版头条引用的是美国的研究，说这肺炎的传染力比 SARS 要强20倍。这新型冠状病毒跟人类的细胞受体呢结合度非常的高哦，所以造成了传染能力比 SARS 还要再强非常的多。显然呢，它是更容易人传人，这高亲和性能够使得病毒更轻易的能够传播出去。好，今天在联合报的头版2题看到是钟南山这位大陆专家的，他接受访问的时候的一个说法，他认为说这新冠肺炎的疫情高峰应该在这个月的中下旬会出现。如果没有继续的升高的话呢，大概在4月份左右，疫情大陆方面会趋于比较平稳。他并且说，武汉是最重要的关键。有80%的病人是在武汉，而目前武汉还没有停止人传人。好，钟南山他还说，现代性疗法像是血浆疗法、中药等，对治疗新冠肺炎都有正面的作用。现在最担心的就是一些重复的交叉感染，所以他说现在有2个重点，一个就是要把正常人跟病人分开来，第二个要把新冠肺炎的病人跟流感的病人来区分开来哦。那么其实他也说，大概85%的病人有很好的生命支撑，还有治疗的条件、营养等等呢，都可以获得非常好的一个改善。好，我们来看一个在今天凌晨的一个最新消息是，在去年12月底爆发了新冠肺炎以来一个最大规模针对大陆地区的大概7万名的病例的一个分析调查哦，就发现新冠肺炎大概80%的患者其实都是症状轻微的，那么致死率的确是随着年龄在攀升哦。好，80%大概是属于轻症，重症的比例占13.8%，而危重病占4.7%。致死率最高的是80岁以上的患者，致死率高达了14.8%。另外也发现说，心血管疾病的这个患者算是最高危险群哦，其次是糖尿病、慢性呼吸道疾病跟高血压患者都要特别的留意。好，那么钟南山他说，接下来在血浆治疗方面有效果出来，在广东这边也要对血浆疗法对重症病人要进行治疗。好，大陆这边说，湖北以外的地区新增的确诊病例数是连续14天下降，并且降到了100例以下哦。现在疫情最严重的就是在湖北地区了。联合报今天头版头条关注的是钻石公主号呢，在今天隔离期满之后，应该就可以下船了。好，这么第一批呢，大概会先把500名在肺炎筛检是呈阴性的乘客，先让他们下船了。好，在这个我们的驻日代表呢，今天早上副代表在早上7点钟左右就会去先接已经隔离期满的国人来下船。不过昨天看到了疫情指挥中心呢，在这个记者会上第一件事情就是宣布，我们把钻石公主号列为是新冠肺炎的感染区。好，列入感染区的意思呢，它的意义就在于说，以后我们的这个台湾的旅客如果要回到台湾来的话呢，必须要接受指挥中心的安排，就是他们会统一搭乘包机回到台湾，你不能够自己回来哦。另外还要回来之后严格来遵守这隔离检疫的一些措施，就说呢，你虽然在船上已经隔离期满，但是回到台湾来呢，你还是要必须接受隔离跟检疫哦。好，这是一个最新的规定哦。那本来是说今天要有包机回到台湾来，不过其实因为我们在上面是22名旅客，2名船员哦，但是现在是有4例，这其中有4例是确诊的，但是还有2个人他们的这个病毒筛检还没有出来，所以呢，等待之下大概最快呢后天就会有包机回来，那么上面可能会载着18名国人回到台湾来，要配合相关的一个检疫情形。好，另外还看到了今天在中国时报头版当中，其实蛮关注的是即将下个礼拜要开学哦。今天钻石开学的部分的议题是中时呢给了比较多的一个版面跟分析。好，那么因为说这个疫情哦，如果说你现在叫做围堵期的话呢，中国时报的标题就说，那么开学是不是应该要再延后呢？
好，那么开学之后呢，现在很多的家长说，这寒假延长了，但是最难的寒假作业就是抢口罩了。因应下礼拜的开学，甚至有些学校收到通知说，希望家长帮小朋友书包里面一天备3个口罩这样的一个要求哦。所以没有足够的口罩，那么也担心说小朋友开学之后的群聚感染，现在很多的家长都非常的担心。不过现在看到新北跟台中市他们已经宣布会取消开学典礼哦，那么很多的家长心声都是说，如果不行的话，就不要勉强开学。好，今天中时的这个问题主要是提醒大家说，我们到底是围堵期还是减灾期？如果还叫做围堵期的话，那么应该考虑的是开学日要不要再延后。如果是减灾期的话呢，就可以如期开学，但是呢，应该要规划一些停课等相关的因应措施，以备不时之需。好，那么其实昨天看到有专家说，学校要开窗如果小朋友真的要上课的话呢，课桌椅的距离要拉大，还有开窗要怎么开呢？教室的这个门窗大概每20分钟应该要开启个1到3分钟如果没有门窗的这个教室等等应该是说没有换气机的教室不会没有门啦，没有窗的教室的话呢，应该要停止使用。好，那么另外还说学校的这个额温枪够不够有没有办法帮小朋友确实的做好体温上的一个控管呢？几度叫做发烧呢？昨天在这个记者会上也有人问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指挥中心的专家是告诉大家说，如果你是量额温的话呢，因为在外面所以我们的标准要比较高，所以如果你额温超过37度半的话呢，就叫发烧；如果是量耳温的话呢，是38度以上的话，叫做发烧好，那么这个部分呢，数字上面大家也可以记下来。那么教育部的回应是说，我们下个礼拜25号开学，这个日程没有改变。至于开学之后，到底学校的一些停课办法要怎么来执行呢？还接下来还会进一步的讨论之后，来对外界来公布。好，今天还看到的其他消息，像是我们的国内的确诊病例数还是维持12例现在强调，昨天有这彰化他们出来对，的确这个第19例呢，他们是在彰化这边所以他们也特别告诉大家说，现在呢是属于家庭里面的感染，不叫做社区感染大家不用太过恐慌。陈时中指挥官昨天也特别强调说，疫情没有扩散，社区现在都是安全的。好，彰化这边昨天特别提到说，包括了这个浙江的这个台商，还有第19例的这名死者这个白牌司机呢，他们去看诊的医疗院所的医护时间呢，其实早就已经过了14天了，而所有有症状的初检都是阴性的，也就是说现在呢，绝对没有问题，叫大家不要太过恐慌。好，另外还看到说在中部地区说有一家公司呢，现在是跟员工说，因为我们公司里面出现有这个肺炎的确诊病例的一个家属，所以居家隔离，所有的员工呢，全部都要居家隔离14天的时间，等于到3月1号再回来上班好，那么在这个人是不是说我们说是第22例的外甥女婿，就是这家公司上班的人呢？相关单位说这个事情我们就不证实了。不过现在呢，这公司现在已经几乎不能够运作了，已经全部都进行隔离了，就是因为他们的员工呢有出现了这样的一例。好，今天在报纸内当中还看到了武汉台商包机呢，他们的第一批回来的人呢，昨天清晨已经解除隔离了，246个人呢，他们说终于可以回家好好的休息跟睡觉了。不过其实呢，第一批的这个台商已经解除隔离了，但是第二批的包机到现在还是没有下落，所以昨天看到有数十名的滞留湖北的这些学童们呢，他们等于是跟蔡英文总统喊话说学校25号就要开学了，我还滞留在湖北，我要回家，我要上学说现在在这边希望蔡总统给我们一条回家的路。好，这些孩子的呼声呢，让人看了相当的鼻酸。好，香港这边说要接回钻石公主号上的人那么但是他们说这边是当年 SARS 香港淘大花园的翻版，并说呢可能接回来的人有100人染病这对香港的医护来说其实也是相当大的挑战。在
联合报的内页说，防疫纾困个人贷款可以申请缓缴。另外，居家检疫趴趴造，台南说我们可能要这个来跟你索讨寻人的费用，甚至可能会就公布这个人的照片哦。如果你再继续趴趴造的话。好，那么在住房率的骤减，其实在饭店业惊爆关房潮，有些就集中楼层来安排哦，那么有些楼层就停止营业等等。另外传出有2家业者已经休馆了。好，今天在这个《中国时报》的内页还谈到大陆的这个健康码平台筛检防疫的利器啊，就是说呢，他们用大数据云端的方式呢，你跟每个人的健康码，根据你的这个体温等等情形呢，还会给你发你是绿码、黄码或者是红码哦，那么就可以知道说你到底你的范围活动情况是可以怎么做。所以这个部分呢，在防疫方面似乎是蛮有效的。所以《中国时报》说，如果有用的话，其实我们根本就不用因噎废食，我们可以截长补短。在联合报的内页有新冠肺炎第一位武昌医院的院长哦，证实还是病逝了。好，那么在大陆这边的已经不完全统计，恐怕医护的感染已经有11个人殉职了。财经方面重要消息都看到了，美国打算要祭出狠招断华为的晶片，好，台积电首当其冲哦。好，美国现在就说要限制全球的半导体厂商使用美国设备来生产，给供货给华为的话呢，他们要设限哦。如果真的成真的话，会切断中国取得关键半导体技术的管道，阻止台积电等外国的晶圆代工商继续向华为来供货。好，对华为来说呢，对台积电来说是重挫的一个情形，他们在10%呢营收是来自于华为。另外，在外资卖超214亿元双亡，成为大苦主。台积电跟大立光都领跌，跌破了季线，外资的大逃杀。昨天看到电子股都个个的倒地，而苹果预警说，的确他们这一季的营收恐怕是难以达到目标了。好，这有今天的10分钟早报新闻，明天空中会，拜拜。新闻事件这么多，